要怎么样就更不会多。这请下吧，应该要有手电了，冇用个手电了。操！我说了，难怪这个是更脏。我说，操！搞东西，不要搞，不要搞，你搞对对，搞对接住。切五啊，插出来这边你。好，开始你看，来，冰压。那我把这里你看，没有腐蚀性的吧？就是像我们高压水枪啊什么的，这个洗一下，它洗出来了，你看它都开始发白了，分解了。它真的挤出来了哦，你看，我操！你看，它洗的和新的一样的。哎，可能墨影放到这样，这不会腐蚀的吧？不会不会，你看这个他妈的，我操，真的可以这个。养牛吧呀！这个早年快下水好用水管。